兔子只是咳嗽了一声，却把胸前的缝合线撕开。此时他非常害怕，急忙用手捂住这条裂缝，因为一旦被机器检测到破损，他会被无情地扔进垃圾堆。兔子想蒙混过关，突然警报响起，他没有实现自己的兔生价值，而是被送入垃圾管道，来到了外面的世界。看着眼前富丽堂皇的街道，兔子不知该去哪里，他独自在街道上游荡着。这时一间缝纫店吸引了他的注意，兔子急忙走了进去。老板看他可怜，于是帮他做了一件紧身皮衣。谁知兔子一咳嗽，皮衣从身体脱落掉在了地上。老板让他去医院治疗，医生却用创可贴帮他包扎。突然兔子又开始咳嗽，伤口的创可贴也随之掉落。医生让他去钟表店试试，可兔子刚走出店里，一声咳嗽把布谷鸟震了出来。他失落地走在大街上，不知不觉中来到了猪肉店，本想进去一探究竟，可老板的阵势让他退避三舍。兔子被一根红线绊倒在地，然而这根红线却改变了他的命运，因为红线跟它的颜色一样。兔子决定要找到红线的源头。这时一辆摩托车路过，他拽着红线往前面拉着，兔子也被拽到半空飞了起来。他一路躲过障碍物，穿过急速而来的汽车，终于他找到了红线的源头。而出现在他面前的是一位老板娘，老板娘将他抱在怀里，走进一家豪华的玩具店里，因为在这里可以治愈他的咳嗽，从而实现他的兔生价值。而导演想通过这部短片告诫大家，一旦发现自己得了肺病，无论走到天涯海角，都要及时治疗。